各位弟兄姊妹早晨，你们好吗？主祝福大家。我们今天的信息就是诗篇十六篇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，我的好处不在神之外，我的好处呢全部都是从神而来的。希望大家都有这个心意深信，我们所有的好处从神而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创造万物是神，做我们身体是神，创造天地、太阳、雨水、泥土、种子，全部都是神，同埋神安排我们的道路。世上我们即使有很多收到的东西，我们觉得是我们赚取回来的，但如果没有神的供应，根本这些是得不到的。如果没有神给我们健康，我们不可以翻工；如果不是神给的泥土、雨水，我们不会有食物。所以其实一切都是从神而来。但是从神而来，是不是个个都这样想呢？我整个生命都是从神而来，我所有一切都是从神而来，我是单单依靠神。我希望大家都是有这个心态，就是我整个生命是完全依靠你，你一定会祝福的。我呢就给大家看一看这个许冠杰呢有一首歌，那呢就浪子心声。其中呢有几句呢是很讲出世人的心态的。他说呢，空得意，目光如麻，谁料金屋变败瓦。就是说呢，即是他很得意，即是很开心啦，很成功啦，但是呢他可以目光如麻，是很乱的，即是他看东西很乱的，生命很乱的。而金屋呢可以变败瓦，即是说呢，上面我写的字，人发现呢，一时的得意未必是长久，一时呢生意好啊，经济好啊，样好，未必是长久的。而一切世上所有可以化为乌有，唯有神才能够真正去祝福我们整个生命。那而下一句呢，就是呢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我想这句呢比较出名一点，是不是？就是很多人呢会记得这一句。那但这个呢是有一个宿命论的观念的，即是你如果没有呢安排给你呢，你就不要求了。如果你不是有个好像人家那么好的配偶，你又不要强求了，你有的你就你有的就是这么多了。所以这个呢就是即是我们不认同的，因为在神里面是不同的。上面那里写着，人觉得被命运控制，未必得到最好的。即是很多人都觉得我的命呢整定是不好的，我不会有好事发生的，我的生命是不会有好事。这个观念是世人的观念，所以他们就说，哎呀，我的命真是苦了，我真是惨了，好像是没得出这件事。但是圣经告诉我们不是这样的，圣经告诉我们，因为掌管一切是神，而我们当我们爱神的时候，亲近神的时候，神一定将美好的赐给我们。圣经讲到呢，神爱世人，个个都爱，就算希特拉他都爱，杀人犯他都爱，不过是只有信靠亲近遵从的人才能够得到神的喜悦。信耶稣的是不是得到神喜悦呢？每一个程度不同，因为有些人信耶稣呢就挂名信而已，在生活上是很少被耶稣改变，有些甚至没有被耶稣改变，他的灵命是有问题的，他可能是信心是死的，信心没有行为是死的。但如果每一个人他真的委身给神用，委身给神用，你不一定要做牧师的，因为神呼召每一个人不同的，只要你说神啊，你叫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，你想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，我愿意听晒你话，愿意行在你面前，你的生命就一定是蒙福的。咁呢个系圣经所应许嘅。对唔住啊，呢句有啲反应迟钝。咁咧，人好想用不同方法咧嚟到得福啊。咁咧就其实我呢个可唔可以整咗佢 full screen？ 唔系好似而家咁样咧，即系比较嗰啲字咧比较睇唔同啊。 OK， 好，左边嘅图咧就系祈福党啊。哇，祈福党其实真系咧呃人就无数噶啦，新闻又讲，咁啊应该啲人个个都知道有祈福党，喂，
你有啲咩？哇！你有啲陰氣喎、啊，你個面。喂，你攞幾多錢出嚟？揾個袋袋住，跟住我嚟。嗱，我哋去嗰度祈福咧，祈完福你就唔同曬啦。點解之後咧，發現個袋嗰啲銀紙咧變曬做報紙，即係已經係好多次噶啦，都係咧叫你攞啲錢出嚟嘅。咁係知道呢啲係呃人噶啦，但係啲人都係上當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想用呢個方法得福，或者係睇相啊，作啊右手邊個圖，咁咧就或者整個福字咧倒轉，咁啊等啲福氣傾到落嚟。但係咧，佢哋就唔想從真神神得福氣啊！呢個咧就係好多人都唔想，甚至基督徒都好多時以為咧係即係可以靠自己，唔係靠神咁樣樣嘅。我想整大呢、這個係冇錯。OK， 意思即係 full screen 啊，呢度 full screen。OK， 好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讀一讀呢個經文啊，詩篇十六篇第一節開始嚇。神啊，求你保佑我，因为我投靠你。我的心啊，你曾对耶和华说，你是我的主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论到世上的圣民，他们又美又善，是我最喜悦的。以别神代替耶和华的，他们的受苦必加增。他们所浇奠的血，我不献上，我嘴唇也不提别神的名号。耶和华是我的产业，是我杯中的份，我所得的你为我持守，用绳量给我的地界，坐落在佳美之处。我的产业实在美好，我必称颂那指教我的耶和华。我的心肠在夜间也警戒我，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边，我便不致摇动。因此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因为你必不将我的灵魂撇在阴间，也不叫你的圣者见朽坏。你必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，在你面前有满足的喜乐，在你右手中有永远的福乐。好，嗱，我哋而家咧就会睇一睇个内容的经文啊，第一节那里、啊、当有经文时我读你都可以跟着读的了。神啊，我求你保佑我，因为我投靠你。我的心啊，你曾对耶和华说，你是我的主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这里呢，首先他就这个大卫的诗，他求神去保守他，保佑他，因为我投靠你，我倚靠你。那呢就他的心啊，我的心，你曾对耶和华说，你的心，我的心同神讲，你是我的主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我们的好处每一样东西都是从神而来的，就算是人帮我们，其实是神感动人帮我们。那个图那里呢，左上这个中间就是耶稣爱我们，耶稣爱我们就带来那些箭嘴，就是各样的福气。由左手边数起，就是神在我们生命有个奇妙的计划。神在每一个人生命中都有奇妙计划，你越听神的话，你越爱神，神在你生命中就越做伟大的事。其实个个计划都很好的，个个计划都好的，你可以向自己说，神在我生命的计划是很美好的，我只要跟从神的计划，我就入到神美好的计划了，是不是难到好像登天的，不是难若登天的。好啦，咁有个计划啦，跟住呢就係、是、圣灵会感动我哋喎，神会使用人带我哋信耶稣，感动我哋。呢、这个係我哋人生中一个最大嘅转捩点啊。因为当我哋开始跟从耶稣，我哋以后嘅生命有神嘅祝福同埋保守。我哋只要听神话，我哋一生係蒙福嘅。跟住呢有教会，有弟兄姊妹嘅帮助。有好多弟兄姊妹喺困难嘅时候都係得到弟兄姊妹啊、牧者啊嘅帮助。帮助他的生命，也都譬如教养仔女有困难的，教会也都有不同的方法，家庭有困难的，教会 都有帮不同的方法帮助。而我本人是当你如果有任何人有个人的需要，灵命的需要，你可以跟我谈的，我是很乐意辅导任何人。其实呢，因为我有很多影片，所以很多人看了之后都找我去帮助，我是很乐意义务地
去帮助的。这个都是教会带给我们的祝福。跟着呢就是右上角了，就是可以有蒙福的家庭。有些人说我家庭不是蒙福，我现在很惨。但如果我们听神的话，爱神，又去原谅他们，对他们善待他们，讲多些恩典的说话，讲什么说话都想过先，怎样令到他们舒服，慢慢你的家庭是会好转的。那我也都愿意为大家做一些家庭的辅导或者婚姻的辅导。然后最后呢，你的生命会提升，是永不后悔。我们今生的日子是很短的，你向前看看就好像很久，但你看回转头呢，我还记得我小学生的时候，或者先有几个小学生在这里，我都记得我小学生的时候，我甚至我记得我未曾做小学生的时候，很小的时候，我还记得我小的时候，有一次我爸和我妈在一个露天的餐厅在那里饮夜，我走过，因为那些餐厅是露天，完全呢即是四围都通的，我走过呢，跟着我爸给点我饮，我就拿着个杯饮，饮的时候呢，那只杯是遮住我两只眼的，即是头有几细啊。我还记得我爸说，他饮水的时候那只眼在杯里面的，即是这么小个我都记得。那就有还小个的时候，我记得我妈抱着我，因为有炮仗声，我就很害怕。咁咧，好惊咧，就忽然间醒一醒。但嗰时咧，其实就好好细个，系手抱嘅。喺呢啲日子，其实神一早有计划。咁我讲一个我个人嘅一件真实嘅事，就系、是、我爸同我讲翻，当我未出世之前几日，我嫲咧系见到一个异象喺梦中，见到一个白衫嘅人嚟到佢面前。咁系咪即系神话俾佢哋听，你将要生呢一个孙咧？是神是有特别的计划。其实我们个个都可以有这个计划的。当我看回我一生人，我真的数算神的恩典无穷无尽。无论在学业上，在给我学习各样的东西，神给我各样的能力恩赐，还有给我的机会，神给我的太太，给我侍奉的机会，给我有很多人对我的接纳，我觉得全部都是礼物来的。全部都是礼物，不是我配得，是神给我。当我们肯听神话，神就为我们预备。当我信主没多久，我已经觉得哇，全世界这么多人不得救，他们不知道有神。我就跟神说，我说神啊，我愿意将我生命献上给你，如果你的心意，我愿意将来成为一个牧师。后来呢，神是为我预备道路，我去到外国能够读神学，完全不是我的经济，我家的经济是很差的。我家的经济是很困难，我试过怎样呢？我曾经中学时期，我去细个食过发毛米啦。中学时期我试过做一啲散工，我赚咗钱买一啲衫，可以第日唔见咗嘅，因为屋企人攞咗去当咗物去赌啊。即系我一个咁嘅家庭长大，但系神咧会为我预备，让我有机会去发展。嗱，咁但系有啲人话，我又唔系你啊，你嗱。如果他说有些人那些世俗话，你的命好一点嘛，其实我的命不是好一点，因为我小的时候呢，因为父母离婚，家里的吵闹声令到我呢开始发恶梦和梦游，在我小的时候开始的，后来神呢一路医治我，即是说我不是条命好一点，是神将我的命改变，所以神是有奇妙的恩典。但是当中我们不同年纪的人都有，只要你开始真是真心听神的话，亲近神，你就会说，神啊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我们可不可以一起宣告啊？神啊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，我的好处都是从你而来。一起再说啊，神啊，我的好处都是从你而来的，我们所有一切都是从神而来。我们就日日感恩，日日都多谢神。神啊，给我们的食物多谢你，给我们太阳雨水多谢你，给我们有健康多谢你，给我们有家住多谢你，给我们有圣灵的感动多谢你，给我们有圣经的话语，有教会的帮助多谢你。那这个是我今天的主题，就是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，我所有的好东西都在神的里面。当我们时时感恩，以耶和华为乐，神就将我们心里所求的赐给你。你成日都说，神啊，你真好，你感谢神，
神就会为你开路，是你想都想不到的。其实我自己真的很多故事，我不会一下子讲完了，很多的故事呢都是我看得到神在我生命有奇妙计划。而那些听神话的人一样的，不是只是我的，是个个都一样，所有的爱神的人你都会得到神无穷的恩典。好了，跟着下半部分呢，就是呢这里讲到呢，就是很多人的好处呢不在神里面，也都有很多问题了。就是他怎样呢？他的好处是什么呢？靠钱啦，靠拜偶像啦，靠他的工作啦。我们都用工作要赚钱的，但我们知道背后是神预备。咁有好多人呢，佢就係靠自己，觉得自己好架势好威，我有呢份好工，我赚到咁多钱。佢以为靠自己嘅时候呢係最稳妥，但其实呢好多时佢哋嘅心里面唔开心。你发觉呢冇神嘅人佢心里面係冇嗰种神嘅满足㗎。同埋信耶稣而冇亲近主，冇遵从主嘅人呢，佢嘅生命亦都得唔到一个高度嘅满足。如果我们那些人靠自己的，很容易有情绪化。大家有没有有时哎呀好猛呢，好烦呢？为什么会猛会烦呢？因为觉得哎呀世事好难搞啊，家人好困难啊，社会好困难啊，样样都好困难，经济困难啊，我们就会觉得好多困难。但是呢其实当你觉得好困难，你就觉得神帮不到你。但有很多人说神真的没有帮我，他说神没有帮我。我们要记住一件事，这个世界必有苦难，其实我一样有困难，不过我总是在困难中，我知道我听神的话，亲近神，我先求神的国和祂的义，这一切一定加给我。我就总是这样相信。我都经历过很多艰难的日子，我经历过经济很困难的时候，我经历过完全没有入息的时候，但是呢我深信神一定开路，我就倚靠神，神就为我一步一步的开路，是很奇妙很奇妙的，那些是我想都想不到的。但是当有些人经常靠他自己有的，他要有份工得在这里，他要让事情顺利的时候，他发觉很多事他不是他想要。我都是有时不是我想要的，不过我总是依靠神，神就总会为我开出路，还有在个困难的时候给我平安。我都希望大家能够在困难的时候，你说神啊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，你会保守我，你会祝福我，我只要听你的话。神是不需要向我道歉的，神给我一个这样的观念，将来我去到天堂，神会说对不起啊，我经常帮其他人，其他人我又不记得了你啊，所以你生命这么多困难。神不需要向任何人去告诉他对不起。而神呢会到时会怎样做呢？我相信这个是圣经没有讲到，但我相信神一定会做。因为圣经有讲到我们要交账，我们的行为要显露。我相信呢一个人的生命正不是只是说啊你有什么听神的话，有些没有听神的话，神不会只是这样的。神应该是会显露出你看我怎样为你预备计划，我怎样带领你信耶稣，我怎样在你的心里面做工。即是神将来会给我们看到神日日在我们心中怎样做工，不过我们有时不听话。然后我们神亦都依然，当我们不听话，祂依然将福气给我们。不过呢是当我们越听神话的时候，神的喜悦是越大，神的恩典也都越大的。那有很多人呢，他们生命很多折磨，家庭困难，很多闹交不开心，因为他们靠自己啊，他们很猛啊，对于家人，哎呀你又洗碗不干净了，哎呀你又不记得执嘢了，哎呀你很多事做得不好啊，咁咧，你又打機啦，咁嗰啲係唔啱嘅。不過咧，佢好猛啊！佢要靠自己把持個家庭咧，就會覺得唔開心。唔開心嘅時候有情緒，但係當我哋倚靠神嘅時候，我哋話神啊，你一定會做你嘅工作。只要我親近你、遵從你，神你會做你嘅工作。譬如我幫好多人嘅靈命，唔係個個即刻聽話嘅，唔係個個即刻聽耶穌話嘅，但係我話我做咗我就放手啦。我就轻松依然接纳他们，他们有多少不听话我一样对他们好，次次见到他我永远都不会说、啊、这个人呢我又不喜欢他，因为他不听话，我不会这样，我总是对他好。
咁呢啲人咧，佢哋雖然有時唔聽話啦，佢一樣覺得葉牧師咧係接納佢嘅。而到咗時候，佢哋慢慢就改變。我睇住一啲人生命好有問題，佢都改變。即係我侍奉中咧，其實我初期咧就好多壓力嘅，但我而家咧，我嘅心態就話，我做咗神叫我做嘅，神就喜悦。所求於管家係要佢有忠心。當我忠心嘅時候，我唔使擔心，我就輕輕鬆鬆、開開心心咁樣侍奉。大家都可以嘅，你照顧屋企人，你越猛咧，佢越唔聽話；你越發脾氣，佢哋越多怒氣。但係咧，當我哋有平安輕鬆嘅心，你去引導佢，問佢啊，你其實你話俾佢聽咧，佢你嘅生命好寶貴噶，你好寶貴噶，你有好多長處噶，好多地方好叻噶。我好深信你將來可以成為一個偉大嘅人噶，你想唔想啊？如果你想成為一個偉大嘅人，你有啲咩可以改變啊？有啲咩可以做啊？當你一做得好，即刻讚佢，有一個輕鬆嘅心，日日都開心笑，佢就會鍾意你喎，佢鍾意翻屋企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開始講嘢，佢就覺得你好暗沉啦。就因為點解咧？好多人就覺得佢哋嘅好處係要靠自己，但係當我哋知道我哋嘅好處喺神裏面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有啲問題啦。有好多人咧。呢、这個咪忽然間聲音太細，咁咧就經濟問題啦，好多壓力啦，因為佢擔心。但喺經濟困難，我自己有經濟困難，我就倚靠神，神一定開路嘅。咁咪到咗時候，真係神好奇妙地開路，或者好容易發脾氣，人際問題啦，或者婚姻嘅問題。好啦，跟住第三節，我哋又再讀下，論到世上的聖民，他們又美又善，是我最喜悅的。以別神代替耶和華的，他們的受苦必加增，他們所轟奠的血我不獻上，我嘴唇也不提別神的名號。這裡講到世上的聖民，他們又美又善，是我最喜悅的。神的兒女真的有很多好美善，雖然有些不好，不過也有很多好的。當我們看那些好的，我們的心就會歡喜。我希望大家看到有些好的基督徒。有些人不肯信耶稣，因为他说见到一些很差的基督徒。什么人都有差的，医生有好有不好。信耶稣有真信有假信。有些人去了教堂很多年，只是为了社交活动。有些人只是为了舒服，或者有人关心他。他不是真的信靠耶稣。还有信靠耶稣都有不同的层次。但我们会看到，在你周围你总会见到有些人是真心信主爱主的。你總會見到，當我們見到，我們就看他們的神怎樣改變他。但是我們又不要用一個批判性的眼光。當我們用一個批判性的眼光，就說他有很多好，不過還有些不好，那就個個都有的了，人人都有。不過他總有好的地方，我們就多謝神，他真美善。本來那些人生氣他，他都會饒恕他，都會善待他，总是对人好的，他不怕蚀底，他会愿意去帮助人。我们就是神啊，为什么他会有这个心呢？以前他是这么多问题的，现在他会对人这么好，善待人，饶恕人，祝福人。我们就会看到他的美善，就说神啊，真的好。因为神好啊，所以真正听神话的人，他们的生命就很美好。希望大家都会欣赏你周围的基督徒，神啊，多谢你。你将啲弟兄姊妹放喺你中间，咁我哋就去善待佢、欣赏佢、鼓励佢，即系话你做嘅好好，我好欣赏你嘅生命，我好愿意扶持你、支持你，同你一齐侍奉神。咁样咧，教会就有合一。教会唔系净系个个单丁，你有你做，佢有佢做咁嘅。咁嘅时候，教会冇力嘅。但系如果你睇到牧师嘅美好，看到你们的领袖的美好，看到周围的信徒的美好，你就多谢天父有这些这么美好的人，我愿意跟他们一起同心合意建立这个教会，神就欢喜了。就不是去找骨里，不是蛋里挑骨头，不是在龟蛋里面挑骨头，看看你有些什么衰东西，你总会找到。不过那些其实不需要介意，但我们需要的时候，他真的有问题，我们可以跟他谈，但用一个柔和的心、爱心去跟他谈。但我们主要呢，就是看到好的地方。就算那些不信主的家人，
佢都有照顾你喎，咁你又多谢天父，佢都使用神都使用呢啲人对我好喎，多谢天父都系从神而嚟嘅，唔系净系睇到佢嘅唔好，睇到佢嘅好嘅地方。好啦，跟住下面第四节咧就讲到以别神代替耶和华嘅，佢哋嘅受苦必加增吓嗱，呢个下一节嗰度下一个图画。第四节嗰度以别神代替耶和华，佢哋嘅受苦一定加增。佢哋所浇奠嘅血我不献上，我嘴唇亦都唔提别神嘅名号。嗱，圣经讲一句说话好清楚嘅，除他以外别无拯救。使徒行传四章十二节，除咗耶稣之外别无拯救。喺呢个世界上，大家听过好多说话就话啊咩条条大路通罗马，咩教都一样嘅啫。第日都是教人行善。我会答呢啲人，我话圣经教我哋行善，不过圣经最重要的真理唔系叫我哋行善，圣经最重要的真理系有一个真神，佢救我哋，佢会纪念我哋所做一切，佢会永恒嘅赏赐祝福我哋，佢系掌管生命，亦都有天堂系属于佢嘅。即系我哋唔系净系做好事，有好多人以为信耶稣咧，即系做好人啦。我哋系又会做好人，不过做好人唔系基督教最重要的一样，最重要系有个真神，而我哋同佢建立关系。但系嗰啲人唔靠神嘅时候，个后果系带嚟受苦。但有啲人就话：点解你哋基督教咁排他性噶？你信你嘅，人哋信人哋嘅，咁你咪唔好理人咯。佢信乜都好啦，咁。咁我稍微解释一下点解。基督教会话唯有耶稣是真神，这个首先是神讲的，不是人讲的，不是基督徒讲的，是圣经讲的。为什么其他宗教不得？那我简单讲一讲，譬如可以佛祖，你上网找佛是不是神呢？你说佛是不是神？你在网上的佛教网站告诉你，佛不是神，佛是一个老师，他是找到个方法看破红尘，点样呢？佢嘅心灵能够有平安啊！佢跟住咧就话有涅槃，即系话当佢成世人都做好啦，咁啊跟住投胎咧越嚟越好啊，将来唔使投胎啦。但系呢样嘢系一个超自然嘅，佢一个老师，佢点知道真系有涅槃呢？佢系冇证据嘅，佛教你揾咧系冇讲证据嘅，而嗰啲证据，所谓证据系好有质疑性。有些人就说有些书都写的，有些人呢记得前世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他记得前世的东西，但这些呢有很多是很有问题。譬如呢前世呢很多个杨贵妃，有些有些路易士十四，即是那些出名人物呢很多都有。还有有些人呢他们催眠，他就以为讲回前世，原来呢他是催眠讲回他以前看那套戏嗰啲內容啊，佢就當咗嗰個就係佢，或者佢睇嗰本書。咁有啲人去研究，發覺佢講樣嘢唔合真實嘅情況，佢係跟咗本書啊，或者跟咗套戲。即係話呢啲咧係唔係肯定嘅證據？但係聖經係有肯定嘅，聖經嘅預言喺歷史上不同嘅時間去應驗，係好清晰嘅預言嘅應驗。亦都咧奉耶穌名咧。神可以，人可以经历神的祝福，并且可以赶出这些异教的邪灵。我自己本人曾经为人赶出观音的邪灵、黄大仙的邪灵、佛的邪灵。这些人呢，他请了，曾经有一个人，他请了一个佛回家，一请了佛回家，即刻屋企就乌烟瘴气，很多见到邪灵。咁呢，我同佢赶邪灵的时候呢，他是很强烈的反应。但是他赶完之后呢，个人就很轻松很平安了。即是说呢，耶稣是胜过所有的假神，因为那些是人来的，人他死了都是他没有救恩，因为他是不是完美的，佛都不是完美的，他只是教你怎样看破红尘，他不是完美的，所以他都有他的罪，他都不能够去到天堂。那的时候我们就不希望人被这些异教骗了，去跟从一些以为他去到将来就会去到好的地方。即有些人会这样说，他死了就去了天堂，那你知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去天堂呢？我曾经问这些人，我说你肯不肯定你信那个真的会帮你去天堂？他答我是什么呢？我都不知道，不过我祖先拜开我就拜了，即是很多人都会这样的。所以
我哋唔係因為我哋信開耶穌，所以話耶穌先係啱，而係真係你研究咧。我自己係好用心研究，將來我亦都出一本書咧，就會講到聖經係真神嘅説話，會講出不同嘅證據。因為我自己都係研究好多樣，我知道神係真嘅。咁所以我哋唔去提別神嘅名號，亦都唔跟從。在家裡裏面唔好擺任何嗰啲別神嘅嘢啊，啲偶像啊、觀音啊，或者一啲佛公仔啊，即係任何呢啲嘢咧，或者有啲人覺得靠福，即係如果個福唔係從耶穌而嚟嘅，都唔好要，係從耶穌而嚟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到世上嘅人係點樣，下面嘅圖，佢哋會自私啦，好多人。他一路拜偶像，他一路只是贪钱，那些贼佬又拜的，记债又拜的，他只是想得到一些利益，或者他会有怒气啦、贪钱啦、讲闲话，即是他在生命中觉得拣讲闲话不紧要。那我希望基督徒知道讲闲话真的不好的。好了，跟着第五节我一起读一下。耶和华是我的产业，是我杯中的份，我所得的你为我持守，用城量给我的地界，坐落在佳美之处，我的产业实在美好。嗱，呢个讲到一样好特别，神是我的产业。嗱，有啲人话我的产业是咩街几多号啊？嗰座是我的，但呢啲只是俗世一阵间的产业。但是神是我哋永恒的产业，我哋有神，乜嘢都有，真系乜都有的。你听我话，我希望有啲人会回应我。当你一路听神嘅话，你多啲亲近神、遵从神、服侍神、传扬福音。当你发现你生命得祝福，我希望你会话俾牧师听，或者话俾我听，等我哋可以去同你分享，或者请你分享，分享一下神点样改变你嘅生命。咁我哋就睇到神真系我哋嘅产业，我哋真系咧有神万事足。佢系我哋嘅产业，我哋嘅产业唔系世上嘅嘢。下面嘅图嗰度，神系我嘅产业，然后咧信靠神，持守神俾我嘅一切。因为一啱我先讲嗰句吓，咁而唔系世上嘅屋，因为啲屋会改变，车会改变，钱会改变，车系会坏嘅，屋系会漏水嘅，屋有一日都要拆嘅，呢啲都要过去。但系神嘅系永远嘅，神系我哋真正嘅产业，所以我哋。时时注目喺神，神啊，你系我嘅产业，你系我嘅一切。嗱，有啲基督徒咧，佢嘅信仰系咩咧？只系我想得到永生，嗱，呢个冇错嘅。不过佢唔系同神有一个直接嘅关系。我希望大家就话：神啊，你系我嘅产业，你系我嘅一切，你系我嘅生命，你嘅慈爱比生命更加好，我有你万事足。即系话专注喺神嘅身上，神你真好，成日都同神去讲。神啊，我爱你，我多谢你，我感谢你，我欢喜你，我欣赏你，我喜欢你，我享受你，我从你得力，我数算你的恩典。在我心中，我成日都会想到神的好东西，我成日都会说多谢耶稣，耶稣真的好了，多谢天父，多谢天父，我真的喜欢你，感谢天父。当我这样做的时候，我发觉我生命就有力量，有喜乐，有平安，有各样的祝福。好了，是我杯中的份，即是好像每人有一杯，但有些人是苦杯，我杯呢是有祝福，虽然有苦，我们基督徒都有苦，但是呢在苦中有喜乐的。我所得的你为我持守，这句说话也很重要，不是靠自己去持守。当然我们会跟从神，我们跟从神就 会持守，但是我们跟从神的时候是神持守。我时时都会说，神啊，你现在给我的侍奉，求你持守我所写的书，求你持守，求你使用。神给我的太太，求你持守，赐给她健康，祝福她的生命，让我能够一路有力量向前去。但即使我所有的其中一部分失去，我依然会依靠神。但我会说，神啊，我有的求你保守。但我不是为了钱，不是说死了，神啊，钱千万不要流走。我知道是神是供应的，但我知道我有的机会，我有服侍的机会是神给我，我求神持守，让我行在神的路上，神能够祝福提升我的侍奉，大家都可以的。昨天刚有一个姊妹，她是比较软弱的，她昨天传个信息给我，她说啊，感谢耶稣，我昨天向两个人传福音，她就信了耶稣了，
我好开心啊，神使用我。咁我话多谢主，感谢主，神系好乐意使用你嘅。就算你软弱，神都使用你嘅。你听话，神就祝福你。嗱，佢系一个软弱嘅姊妹，但系神都用佢。咁咧，即系话神啊，多谢你，你喺我哋生命中做好嘢，我哋就求神你保守我成个生命，都每一个部分冇破口。嗱，咩叫破口呢？有啲人系点样？婚姻成日闹交，喺婚姻里面闹交，喺屋企里面对仔女系好多时唔系出于爱心，系出于猛疹怒气嘅时候，佢嘅婚姻同埋家庭有破口啊，俾魔鬼留地步，魔鬼就可以偷窃、杀害、毁坏，将佢嘅家庭毁坏。可能我哋当中有啲基督徒嘅家庭都有啲困难。但你说神啊，你帮助我，不要因为我的怒气，不要因为我的情绪，以致我的家庭成为破口，帮助我在我家庭中荣耀你的圣名，让神的荣耀发出来。有些基督徒的家庭是真的成为破口，有些人他的情绪成为他的破口，他贪钱，他的说话成为他的破口，以致他失去他有的一切。我想问大家，在你身体任何一部分，你能不能够失去任何一部分呢？守住你的手指尾，你失去觉不觉得是小事呢？或者你任何的内脏，哪个内脏你可以失去呢？这样的时候，我们就是神啊，求你为我持守我的生命。或者你的家庭、你的事业、你的人际关系、你的朋友，哪一个你可以随意失去？但我先得有些人呢，他随意，哇，那个人讲句说话得罪他，他跟着就block了人家了，封了人家了。我说你这样很快你封了你的朋友，有些人呢他情绪影响很容易去封了他的朋友，那这个呢都是一个破口来的。求主帮我们靠着耶稣持守我们一切。这句说话我很多时候都在这里讲的，主啊，我所得的你为我持守，还有我经常都说我、即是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诗篇十六篇是我很喜悦的一篇诗篇来的。然后神用绳，那时候是用绳，现在不用绳了，用绳量给我地界坐落在佳美之处，我的产业实在美好。有些人说，那你落在好处，人家就不好了。在神国就不是这样的，神国你哪个听耶稣说爱耶稣亲近耶稣，你的产业就坐落在佳美之处。但你又不是了，我住间屋很丑怪，神所讲的未必是间屋有几丑怪，你只要你在间屋里面有平安喜乐，其实胜过一切。如果你在屋里面，就算你间屋很残，你但是很开心，啲人都会羡慕你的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呢，真的个好处不在神以外。第七节了，我必称重那指教我的耶和华，我的心肠在夜间也警戒我。那这里呢就讲到神那种的提醒了，神呢圣灵会提醒我们的，我称重那位指教我的耶和华，我的心肠，因为神在我心中活着，所以我也都会警戒我自己，圣灵会提醒我。每一个真信耶稣的人都会有这种的回应的。我当我初信主，我都未开始回教会，因为那时都没有人叫我回教会，不过我报道会信了主，还有参加那些函授课程，我就发觉我犯罪觉得很不舒服。我问我一个同学，基督徒的同学，他说呢，这个就是圣灵住在你心中，所以你会犯罪觉得不舒服。到今天我发觉，起初神指示我告诉我的罪是一些比较外面容易看到的罪，但我慢慢呢，神就提我一些内心里面一些稍微轻看人啊，内心里面有些少的骄傲啊，有些靠自己啊，很想被人知道自己做的好东西啊，即任何这些好东西神都提我，总是说，即是一路带领我怎样去将荣耀归给神，凡事都听神的话。好了，大家这个图那里看到圣灵会教我们啦，圣灵来到为要叫我们为罪、为义、为审判自己、责备自己。而顺从圣灵是与神关系的重要部分，即是你跟神关系不是你只是祈祷，而是圣灵感动我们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听话，这个就是我们跟神的关系的很重要的部分。咁而唔顺从圣灵教导嘅人会点呢？佢嘅罪恶控制佢，佢嘅怒气，佢贪钱，佢要同人斗过，
講人閒話喺佢心中掌管佢，佢嘅罪掌管佢，同埋佢會抗拒耶穌。基督徒都有抗拒耶穌喎，點樣抗拒法呢？譬如教會話我哋不如向佢傳福音啦，佢話冇用嘅呢啲。譬如話我哋一齊歡迎人啦，係嗰啲人唔中意你歡迎佢噶，佢會有一啲咁樣嘅聲音出嚟，即係話你咁樣傳福音冇用噶，你幫唔到人噶。呢啲咧都係魔鬼使用嘅方法。咁我哋求主幫我哋。好啦，跟住第八節咧就講到親近神嘅美善啦。我希望大家呢兩節經文都我好歡喜。一陣間我哋唱詩歌用呢兩節經文唱嘅，我一齊讀下。我將耶和華常擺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邊，我便不致搖動。因此我的心歡喜，我的靈快樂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因為神是一切美善的來源，當我們將神常擺在我面前，即是說時時跟神有密切的關係，時時看聖經，思想神的話語，感謝神，愛慕神，又回應神的感動，時時回應神，祂就會在我的右邊，時時跟我一起，在我的心中，我就不致搖動，不會被人影響。因此帶來什麼後果呢？這裡講到親近神有果效的，我的心歡喜，我的靈快樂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我想問大家，你見到你的鄰居啊，見到你周圍的人，有幾多個是時時都開心的呢？有幾多個是時時都煩惱的，很猛的，很急的，很緊張的？我們發覺世上的人喜樂平安的是少的。很多人想去旅行是什麼呢？想開心。不過呢，如果你參加旅行團呢，不過現在很久都沒有了。以前參加旅行團呢，你聽到很多人在車中說什麼呢？哎呀，這個導遊真的不好了。哎呀，吃那些又不好吃的。哎呀，這麼多什麼麻煩，又這麼曬的，又行這麼多的呢，經常都是說這些的。即是很多這些的批評的說話，他不是經常裝，即是他用了很多錢去，都不是很開心的。好少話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嗱，佢有嘅一下子靚，不過一間咧佢又會講其他嘢噶啦。咁我哋真係時時都可以喺神裏面歡喜，我嘅靈成個靈魂歡喜快樂，同埋我肉身安然居住。嗱，呢一句説話好特別喎，唔係淨係心靈，係肉身。聽神話嘅人個身體都會健康。聖經話咧，喜樂嘅心乃係良藥，憂傷嘅靈使骨枯乾。當一個人咧同神關係唔好咧，佢嘅身體會枯乾嘅，你要見到佢啲面部冇乜彈性嘅，佢會眼睛蒙查查嘅，成個身體都係衰弱嘅。但係咧，你發覺親近神嘅人，佢真係有力量，佢有充沛嘅力量，佢生命力係好強嘅，而個身體係舒服嘅，係瞓得好嘅。咁我都希望大家羨慕神，因為神可以令你瞓得好，令到你平安開心享受生命。如果大家你想一想，反思一下，由一到十，十是最开心享受生命，一呢即是紧紧生存而有很多痛苦的，你会说你自己是在一至十哪一度呢？很多人是不过五的，很多人是不过这个中间点的，很多人都会是一种不开心。那你说我真的很多烦恼，我都有困难，但我決意不吃垃圾，這個以前我曾經講得到，不要吃垃圾。那些人講的說話不要放在心上，因為他們是犯罪的人，他總會講傷害的說話，那些我不用。我將神的話放在心中，吃好東西，神的好東西我就成日領受，這樣呢我的心歡喜，我的靈快樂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那在個圖上即是講到怎樣全心愛神，有神居住在心中，整個人就歡喜快樂了。而不親近神的人，他會靈命軟弱，他會注目在他的困難，很多的煩惱。有很多人呢，就算信耶穌都是很多煩惱。我有困難，但我不會說那些是煩惱，我要面對的困難，我要面對難處理的人，但我不會說那些是煩惱，因為我處理了我就放手，我就不再介意的。好了，跟著呢最後，因為你必不將你的我的靈魂撇在陰間，也不叫你的聖者見朽壞。這個尾二一節，還有十一節的，就是說神會將我的靈魂不要丟在陰間，也不叫你的聖者見朽壞。在使徒行傳呢，彼得講道的時候他就說，他說先祖大衛都死了，都埋葬了，
所以咧，其實佢講嗰個咧，唔係講耶穌，係唔係講佢自己，係講基督啊？因為佢嘅靈魂，佢的而有死，佢身體見朽壞，所以嗰個聖者唔係佢嚟嘅，係講基督嘅。喺三十一節嗰度，《使徒行傳》第二章三十一節講論基督復活，看見就預先看明這事，講論基督復活，說他的靈魂不撇在陰間，他的肉身也不見朽壞，就係、是、耶穌咧冇抌喺陰間。佢嘅肉身冇朽壞，跟住我哋將來都可以肉身唔使朽壞。不過我哋都需要耶穌未翻嚟之前，如果人離世都係一樣，會肉身會朽壞。不過到將來我哋就肉身唔再朽壞，係耶穌成就呢一個預言嘅。所以呢個預言咧，十節咧係講到耶穌嘅。咁而冇信靠神嘅人點咧？佢哋喺地獄左邊嘅圖，聖經講到有不滅嘅火、不死嘅蟲，嗰啲蟲唔係蝴蝶嚟嘅。嗰啲蟲係應該會咬人嘅，嗰啲蟲亦都好大可能係邪靈嚟嘅。喺地獄真係咧係撇在陰間，係見朽壞，係痛苦嘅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好清楚自己唔會去地獄，清楚自己去唔去地獄係點咧？清楚悔改，真心話神啊，我犯咗罪，我要知罪，我要懊悔，我知道係唔好嘅，求耶穌赦免我，並且我願意親近神、遵從神、服侍神。咁你係嗰啲好難。你只要向个方向去，神啊，我愿意善待人，我对人更加好，讲好嘅说话，传扬福音。当你尝试去做，你做得唔好，求耶稣赦免，神就喜悦噶啦。唔系需要做到完美，但我哋尽量做到完美。你未做到完美唔紧要嘅，你话神啊，你赦免我啦，我做得未够完美，咁你就同神有关系，你就不至于朽坏，你就唔会落到地狱噶啦。总之你同神有关系嘅，一定唔会落地狱。我问下大家，呢个有几多个？你肯定你自己，我真系信靠耶稣，我真系跟耶稣嘅，我唔系活在最终嘅，我系真系跟耶稣。我有罪咧，我会悔改啦。可能你话我之前都系冇悔改，我而家悔改啦。你而家悔改，你都系同神有关系。有几多个你会话我系同神有关系？我知道我去到天堂嘅，有几多个系会咁样啊？嗱，我希望大家咧，如果你真系未肯定嘅。你真的其實很簡單，你就認罪，求耶穌赦免你，求耶穌救你，並且你看聖經去祈禱，聖經講的你跟著去做，你做不到求主赦免，神就會喜悅的。希望大家不要覺得很難做，是不難的，那你就不會丟在陰間裡面。又最後一節了，十一節一起讀一下，你必將生命的道路指示我，在你面前有滿足的喜樂，在你右手中有永遠的福樂。嗱，呢度英文聖經嚇 ，In your presence is fullness of joy, at your right hand are pleasures forevermore。呢度講到咧，滿足的喜樂咧係 fullness 啊，豐盛嘅喜樂，豐盛嘅喜樂，即係話唔係僅僅依起棚牙笑一笑，而係裡面有一個豐盛嘅生命，好滿足嘅，成個人咧係滿足嘅，係喜樂嘅，係享受嘅。在神的里面，神咧将呢个生命的道路赐给我，我就有呢个满足的喜乐，同埋有永远的福乐，是永永远远的。诗篇90篇14节都讲到，求你使我们早早饱得你的慈爱，好叫我哋一生一世欢呼喜乐。一早饱得佢的慈爱，你大家会食饱饭，但我哋咧食饱神的爱。点样食饱神的爱呢？成日都话神爱紧我，我食的嘢是神爱，神的爱创造给我的。神感动我是神的工作，神改变我生命是神的工作，神赐给我平安喜乐是神的工作，我感谢神，赞美神，会有平安喜乐是神的工作，所有都是神的爱，那你就会一生一世欢呼喜乐。希望我们大家都是一生一世欢呼喜乐。但是世人呢，很多时候是怎样呢？诗篇90篇10节，我们一生的年日是70岁，然后跟住咧，下面，但其中所经跨的不过是劳苦受烦，转眼成空，我们便如飞而去。其实好多世人都是劳苦受烦，转眼成空，如飞而去。下面嗰度嗰啲图，好多劳苦，好多工作，好辛苦，又最后老啦、病啦、离世，可以一切都冇晒。但你有耶稣呢，神系会叫你咩日子都咁喜乐。我自己有想过，就算我最后临终的时候，啲人嚟到找我，我都话耶稣祝福你，耶稣最好，我就嚟去天堂噶啦。我
希望喺天堂见到你，你听耶稣话神系好喜悦嘅，即系我都会鼓励人，因为我觉得我唔会有一个时候系枯干嘅，唔会有一个时候系惨嘅，我总系捉住神嘅恩典，咁我就有满足嘅喜乐。就算我一样会有困难，一样有逼迫，一样有一啲可以令我唔开心嘅，但我选择靠住耶稣喜乐。我希望大家翻屋企睇呢篇诗篇十六篇，系好靓嘅诗篇嚟嘅，真系好靓。大卫佢因为同神有个关系啊，睇先啊，嗱呢度咧，即系呢一张 slide 就讲到咧，爱主嘅基督徒可以放低世界啦，一切呢个世界有嘅，我哋都可以放手，而我哋咧。去唔到下一章啊，去到啦 ，OK。我哋而家一齐起身嗱，其实我用呢个音乐系好多诗篇、好多圣经你都可以编入去嘅。咁我就大家可以跟住唱，去学习点样将呢首诗歌咧，将不同嘅诗篇或者一啲你自己编嘅歌词嚟到去赞美神，叫我哋咧时时喺神嘅里面。多谢天父。哈利路亚，多谢耶稣，有耶稣真好啊！希望我哋个个都欢喜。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边，我便不致摇动。我便不知摇动。第八节再唱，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边，我便不知摇动。我便不知摇动，因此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，因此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多谢天父，大家合埋眼祈祷啊！多谢天父爱紧我哋。当我哋亲近你，我哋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我哋就不致摇动，我哋嘅心就会欢喜，我哋嘅灵就会快乐，我哋嘅肉身亦都会安然居住。神啊，你系我嘅产业，我嘅好处不在你以外。你用城量给我的地界坐落在佳美之处，我所得的实在美好。主帮助我们时时捉紧神，神是很欢喜我们亲近祂的。我们听神的话，神永远不会抌低我们，神永远不会抌低我们，神不会撇下我们做孤儿。就算我们的父母离弃我，耶和华必收养我。就算我们的家人离弃我们，耶和华要收养我们。多谢天父，求主帮我们一生一世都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。多谢天父，求主安慰我们的心，吸引我们去跟从你。多谢耶稣。